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麦氏音响的 YouTube channel。那我现在拍的呢，是我们一个正在施工装潢中的一个新店面，预计五月初，也许吧，看施工进度就会跟大家见面了。那今天呢，我们是要去拍这个 LG， 它有一个算是经销商的年会，那也许今天就会有新的 G3 出来了。好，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新的，也许看到这个新的 OLED。他说他的亮度整个又提升会是怎么样吧，那我们就出发咯。好，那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 LG 他们发布会这个大直典华的楼下停车场哦。那其实这种发布会它一般是不对外开放的，因为像经销商年会，所以就一般人没有什么机会看到啦，那所以今天就带大家来看一下。其实去年我们也有拍过，但去年的新产品坦白讲比较少，所以今年的这个我觉得 OLED G3 是听他们说其实 demo 机都进来了，那这样子要带大家赶快来看一下。好，有看到了 LG 新品五楼哦，对，报道要经销商，经销商的话，这边请麦氏音响。不对，我看你的 YouTube 是麦氏，哪一间？桃园麦氏。桃园麦氏，麦子的麦氏，冰的氏。麦氏哦，这边麦氏，那我去麦氏，应该在这边。谢谢。谢谢。那现在在我眼前就是今年的这个 LG OLED 的 G3 的系列，那现在前方是两种不同的尺寸，那可以看得出来今年的 G3 他们说是使用了一个 MLA 的技术，叫做透镜阵列，所以它在它的亮度，那时候我看国外的一个 HDTV 的 test， 它在小范围的时候那种展现全部亮部的时候，的确是比 G2 来讲亮度差异非常的大，那如果是整个画面都是亮的时候，那反而差距就没有那么大了。那可以肉眼的看得出来，就是今年的 G3 的确亮度是有所成长的。那也大概是因为因应这个三星他们 S， 就是他们 S95C 这个 QD OLED 系列发布哦。那 LG 它也在亮度方面去做改善。那我们给大家看一下侧面的各种角度。然后现场的话是有一个灯光，看它整个一个灯光的布置，可以看它荧幕抗反光的一个效果，然后再用一个比较大的角度给大家看看。那在边框的部分呢 G3 系列看起来跟 G2 是没有到落差很大的，基本上就是一模一样。可以看它的材质，然后目前尺寸的话，看起来在我们刚刚拍摄的这个是97寸的 G3， 然后在我右边呢，右手边这个就是一个65寸的。所以看到这个97寸的，真的是画面非常的大，看起来非常过瘾。好，那我们接着换下一个。下一个的话，在我们正前方这边，这整个区域就是所谓 C3 的区域。那在右边它有一个是 A 系列，我们可以看中间的 C3 呢、啊，就这样肉眼看一下它的亮度。也是有所比起 C2 来讲是有所成长的。那我们一样侧面给个角度给大家看一下。这部分给大家看一下可视角度的部分。
你会看到现在我眼前有一个 C3， 它底下是有一个 soundbar 的。那这一款呢是 LG 他们今年所推出的一款 soundbar， 那就是搭配说他们的一个 C3 系列，可以看到它是有一个架子，它就跟电视连成一体。然后最主要就是重点就是它配备有一个这个中央的一个天空声道，它搭配两侧的天空声道，同时它还有一个重低音无线的在这底下。那音效如何就之后看有没有机会帮大家抢先开箱。那同样的 C3 它也有做小尺寸的，现在在我眼前的这个应该是海啸 83C2， 这边分别是83寸的 C2 跟55寸跟42寸，就跟今年的配置是一样。那旁边再加上一个这个 G3 给大家看一下亮度的表现，给大家看一下同厂加印的画面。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这个是像 LG 他们都在做这个所谓的 Object 系列。 Object 的话它就会有像是你会看到说还有这个脚架，然后让这个电视看起来是非常的好看。然后这个本身还有喇叭。那这个就是强调一种那种居家质感的一个商品。啊，接着这边呢，就是 LG 他们的一个旗舰的电竞萤幕，叫 Flex。它是一个可调整曲率的。它是一个可调整曲率的一个曲面萤幕。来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效果。那其实这个我们有开箱啦，所以应该上这部片的时候开箱也。像我以前我在用手机玩一些吃鸡的游戏的时候，我跟着就会出来了。给大家侧面看一下它的角度。你做什么弯哦？然后背面也有。Just earned a skill point.那接着呢，这边呢就是 LG 它的一个 QNED 系列，就是延续去年的，分别从左边开始是 QNED 86，那接着呢是 QNED 81，然后还有 Nano 的系列，有这四台给大家看一下。那主要就是在亮度上去做一个对比。给大家来一个侧面的角度看一下，可是那接着是 LG 他们家洗碗机的一个展示。那他们强调说他们的这个洗的底下的洗壁啊是所谓的十字状的，那它水花在喷溅的时候就会角度更多元，然后同时它还有蒸汽可以做高温的这个清洗。右边呢就是它的整个洗碗机的一个结构。那接着这边就是他们的一个算是 Object 系列的一个敲敲门。
就是在敲敲门的基础上，它可以去做换门片的动作。那这个门片其实摸起来都还感觉蛮有质感的，如果有实体摸过的话，这感觉真的是蛮不一样的。那其实内部的部分，其实要打开啊，就跟一般敲敲门冰箱是，就跟一般敲敲门冰箱是一样。就是它 UP9 系列可以去做这种换门片的动作。而且它还有发布一些新的一个对开的冰箱，还有双门的冰箱。然后这次展的话，还有一个比较重要的，就是说像以往的 LG 他们有做一个这种大的洗衣机跟干衣机的合体，叫做 1916B 哦。那同样有黑白两款，那就因应小空间呢，所以他们就干衣机的部分有把它整个干洗，然后再变小。这个型号叫做，我看一下，哦，叫 1310B， 就是洗衣机是13公斤，然后干衣的部分是做10公斤。所以可以给大家看一下它整个那个大小的差异。那这边是它一些干衣机的新的颜色，它会发布这样子。然后电子衣橱，这个都是去年基本上就有的。然后它这边就是他们家的一个吸尘器，然后还带有一个自动集成的，后面有一个自动集成的座，给大家看一下自动集成。然后比较特别的应该是说，今年 LG 它有出一个20几公升的一个除湿机。那这款除湿机其实官网照片看它的黑色，可能会觉得现场看的话，觉得它黑色比较亮面，然后比较有质感。可从官网看的话，会觉得它黑色比较深哦。这实际上看起来的颜色还是蛮好看的。可以看一下它整个的外观。那旁边就是它的这个 Object 系列的19公升的除湿机，它在把手上面都有做一个比较有质感的处理哦。然后这边就是他们家的空气清净机啊，这个也都是之前应该都有看过的产品啊。这部分就是风格机，有点算是空气清净机跟它还有冷暖风的功能哦。你可以把它想成是风扇跟这个空气清净机结合的一个产品。那像这边一整区就是 LG 他们的冷气，那其实 LG 也是有做冷气的。然后他们今年其实讲说他们有做这个全热交换机。那可能大家以往会觉得说全热交换机大部分是在豪宅啦，它可能是高楼层，它落地窗，它换空气的话需要，因为它窗户不会开着，那去使用这个全热交换机。那目前 LG 的整个空调优势就在于说它的 APP 的监控的功能，因为我说的在你要去做这种智慧家庭啊，现在在空调的部分我都觉得不是整合的很好，那 LG 他们家自带的这个 SyncQ 的 APP 就可以去做一个蛮不错的整合哦。那接着前面这个是一个 Object 的萤幕，它基本上就是65G2 去搭配一个底座，然后可以去做这个前面有一个布面，它可以做升降，然后这布面还是有喇叭的，给大家看一下。
然后像这边整个都是他们 Object 系列的家电，像他们其实他们现在都家电越做越精致，所以看到他这个像洗衣机啊、干衣机啊，都是可以去做换色的，以及他外观上面都做的比较有质感，像这个冰箱还做这个四色的，甚至在美国发布会上面，他们的产品经理还就是跟着冰箱一起跳舞。好，拍摄到这边，我们现在就带大家回到我们店里面吧。好，那我们现在回到了棚内，在2023年的 LG 新品发布会当中，我觉得印象最深刻的还是要属于这个新一代的 G3 OLED 电视。新一代 G3 OLED 电视，他们搭配了 MLA， 我看中文这个叫做微透镜阵列的技术，基本上它就是在背光源还有这个绿色层中间，它加入了一个聚光的结构。那我现场看的话，我是觉得说那个亮度的表现目前真的是有超出三星的 S95B 的感觉。那他们我看国外的测试也讲说，这个微透镜 MLA 的这个结构啊，它在假如说比较小面积的亮部的表现上，这提升的差距是非常的大的。所以你可以看到目前真的是这个三星的 QD OLED 阵营跟 LG 的这个传统 OLED 的对抗真的是非常的精彩。在去年呢，三星的 S95B 它大大的给了我们一个视觉上的震撼，但是在今年呢， LG 它立刻加以还击，推出了新一代的 G3 系列，并且呢针对这个 QD OLED 目前大家都还有疑问的一个所谓的，因为你那么高亮度，那你的烙印、你的寿命的问题都是未知的。那 LG 这边呢，它在 G2 你就看到它给出了5年的一个面板的烙印保护。那如果今年的 G3 在同样的这种保护政策下，还有更高更强的亮度，你就可以开始想象说，你可以买一台真正高阶、真正厉害、真正高端的电视，但是你再也不用去担心说你使用会有烙印的问题哦。所以这种厂商的竞争真的是对消费者来讲，我觉得是乐于见到的啦，也是让人非常的期待。就是如果今年的 G3 电视有来让我麦斯音响，一定会帮大家就是首先来做开箱，来做个实际的体验的。那当然不止 G3， 我觉得其实C3 就是 C2 的下一代也是有所提升的，在边框的质感我觉得也有加强，然后整体的画面的亮度也有提升，虽然它没有用上 MLA 的结构。那实际当然提升多少，也许有机会到时候 G3 C3 一起来，我们如果手边有 C2 G2 可以帮大家做一个简单的测试。那同样我觉得今年比较有趣的一些 LG 的商品，它还有一款像是之前我们 CES 展的介绍影片有讲到，就是说他们会做一个空气清净机，然后有这个无线充电的功能，然后又有桌子的功能。我现在好看到真的是还蛮可爱的，就是那真的是算蛮有趣的一个产品。那另外他们还有针对这个家电的部分啊， LG 他有做针对，其实他现在推出很多的高端的家电，但是一般高端的家电它的尺寸都比较大嘛。我觉得现在是有很多人他的居家形态是他可能是轻奢宅，就是两个人的世界或者是三个人的小家庭。那这种其实他们客群不是没有预算，只是说他在买东西的时候他东西不想要买这么大，但是他想要买好的东西。所以 LG 你可以看到他今年在 1916B 的这种连体式的干洗衣机上面他去做改良，推出了这 1013B 的一个型号，那就是瞄准了这种小家庭的客群哦。那其实我觉得他们接下来应该会推出更多这种高端的，但是针对比较小家庭的用户去做专门的一个产品哦。但同时呢 ，LG 它也不放弃这种入门洗衣机的市场，像我这次参加他们就有说他们的直立式的洗衣机，他们要推出到21公斤级的一种产品。所以可以看到就是在这个大家可能会以为说目前的家电产品这种入门的竞争的非常的红海市场，那 LG 它可能会想退出，但是从目前来看 ，LG 它并没有想要放弃它这整个从入门、中阶到高阶的一个市场哦，就是简单来讲，它全都要，我全都要。那我觉得最后今年发布会其实还有一个重点要讲，说 LG 他们整个的后勤服务都要再度的做有系统的管理，就再度的进化，因为像现在其实大数据还有这个 AI 的技术非常的流行。所以他们可以把这种各种后勤维修的数据去做统计，那再去做讨论开会说要怎么去改善他们这个整个后勤保固维修甚至是到府教学的一个流程哦。这个是我觉得说非常有意义的，在于说你产品有时候你做得再好，那你没有一个好的后续服务，其实消费者他也是不会有一个完整的体验的。
看得出来台湾 LG 它在这部分真的是非常的用心。爸太太，我可以照顾你的小 baby， 让你的做工作嘛，我来给你打气感谢，谁来照顾你啊？那最后一个让我印象比较深刻的产品，那就是它的这个 LG 有推出一个全热交换机。那当然可能很多观众朋友不知道说全热交换机是要干嘛，基本上它就是要做这种大量的换气换新鲜空气的一个动作。那这时候可能就是观众朋友又会疑问了，换新鲜的空气，那我就直接开窗户就好啦，就马上就获得很新鲜的空气，还不用花钱。但这个其实设计给大部分是设计给豪宅市场做使用啦，因为假如说你今天你住高楼层又大坪数，高楼层又大坪数的豪宅，通常他们会使用这种大面积的落地窗，你大面积的落地窗你是不可能开窗的，这时候你就需要一个全热交换机。那目前的全热交换机我觉得都会有一些，或空调我觉得都会有一些缺点，就在于说控制上面它本身并不是很智慧，就算你加入了一些智慧家庭的系统，它的操作通常都是单向的，或者是你的资讯都是很片面的。那 LG 它的优势在于说，它其实它的空调跟全热交换机啊，它支援他们家的 SyncQ App 做操作，你可以透过他们家 App 去操作非常多的功能哦。那他们家的 App 坦白讲，我觉得也算是目前家电市场里面写的最顺的，所以可以看得出 LG 他目前呢、啊，真的有想要在他整个借由他这种把产品线的完备之后，然后去进攻他不管是入门、中阶、高阶，你都可以利用 LG 的家电去打造这个新时代的智慧家电，智慧家庭的一个环境哦。我觉得这个真的是在，就身为消费者，你可以看到，就是这几年来，就是尤其这种电视啊，有时候会觉得很有趣，就是说，我们就好像活在真的是历史的当下，像这种 QD OLED 跟传统 OLED 的对抗，然后整个智慧家庭慢慢的已经开始成型了，它算是一个很实用的一个状态了。就是也许真的在某一天，这种 AI 智慧开始进入了居家之后，像钢铁人的那种 AI 管家，或像蝙蝠侠电影里面的场景都可以再度浮现在我们真实的生活周遭了。好啦，那就是这次 LG 2023年的新品发布会的一个算是速报嘛，也算是一些感想。那这次的节目就到这边，大家如果有任何想看的、想讨论的，都可以在我们 YouTube 底下做留言哦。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